台湾激进党日前召开记者会，针对脸书、Facebook、民粹无代无志、莫名其妙，不时甲人封锁，邀请多位受害者现身说法，等于是民粹受难者联谊会成立大会咯。是啊，咱这个媒体朋友吼来道关心吼，感谢咱基进吼。啊，咱这拢是受害者联盟，咱今仔是脸书受害者联盟成立大会。我是安尼啦吼，我无像迄个斯巴达先生他冲啦吼，我大概十几次、二十几次啦吼，啊，可能从24小时、3天、5天、7天吼，啊，最近去用关一个月打出狱啦吼，最近就是我转贴一个搞笑小粉红的漫画啦吼，他的。两边在作战啊，阿德在阿边哥讲，你怎么知道小粉红没摸装死？阿边阿公很简单，你就喊台湾独立万岁。阿边阿在小粉红的喵喵餐，哦，台湾独立国家做人和民族做人上，阿德讲，哎，这那个戏嘛，不戏啊。这个其实就是一个网络上的搞笑小粉红的哦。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漫画的时候，哈，一方面其实也是对小粉红的这个精神啊，非常的感，也非常的敬佩。为着这个。为着要反台独哈，连命都不要了哈，自个人死在于度外，所以一转哇，杀着你哈！因为我那个前面塑形不良嘛哈，我直接刮鼻青出鼻红。朱老师，你写哪？我啊，转那这让我想啊，我转矿嘛，我去转矿嘛，他一转好3天哈。不过他因为之前没有犯过什么错，所以只有3天了哈。我上一阵子是因为媒体有报道这个，因为那个小燕姐事件啊，小燕姐有大姐讲给我疫苗去免单嘛。然后我就搞笑小燕姐说：“欸、小燕姐，你国宝呢？吼、哦，你应该是头一个煮啊！你边啊遐蓝冰冰的，他妈五四三，你无糖煮安尼吼。”结果被新闻媒体报道之后，哇，一堆啊，燕粉或者是韩粉涌进来，开始骂来骂去吼。啊，咱还没他妈晓得，可能我诶版面可能嘛是有一挂台牌啊，是有一挂挂别人面证啊吼。啊，你不要吵啦，妈的，哎，你们这些舔蔡英文的什么什么，然后因那只要没那什么绿区绿公，咱遐标记吼都无效。我的那个事件去用说一礼拜吼，我都气袂起哦，一个阿公，你这个憨粉哦，讲憨粉好像还可以哦，讲憨粉不行，所以讲是侮辱、污蔑、鄙视，哦，我如果讲那个习近平去奖金哦，对不对啊？吼，鄙视黄金，污蔑排泄物哦。所以吼、哦，这用这莫名其妙的理由吼、哦，啊咧搞咱迄类吼，啊所以咱台湾即马就是受着脸书足够的控制吼、哦。这等于咱这个主客博批尔走去国外吼，因就看了，因就发现讲，民粹吼控制越南的言论啦吼。美国的国会叫主客博伊问，你是不是最近啊协助这个越南嘛、啊？吼、哦、去审查这个越南吼、哦，啊这个国内反对国家的言论，啊主客博的。Maybe I站近一点，站近一点，站近一点，来，十一支进来一点，好。大家好，各位记者朋友，大家好。我想，我跟那个前面两位大哥，那个斯巴大哥跟，我也是，因为长期其实我在不同脸书社团或是不同的管道，我都会讲一些关于台湾或社会运动的一些言论。好、哦，那像前阵子我也是刚被关30天出狱啊，然后前天才出狱啊，然后我那时候发的言论是什么？我发的言论是那时候安乐死，那猫咪安乐死的议题、哦。那因为我长期支持那个猫咪猫小孩的那个的一些的基金会，我当然没有像，因为我不是，毕竟我不是做生意啊，我不是靠网络吃饭，所以我想说被禁30天我就休息。好、哦，不过可以看到很明显这个东西就是网络前置，因为。我刚听到这个斯巴达先生在讲的时候，我很有感触。同样的，我家里的人就会跟我讲说：“你为什么要讲这些东西？你不要讲这些东西就行了，你做你的医生就好了。”
哦，然后家人也传讯息来，哦，哎，你现在有家里有人要养，你有员工要养，然后你自己的话，你生命安全要注意，不要再去讲这些政治，再讲这些武士上的东西。哎，这个听了你就觉得很奇怪。我们现在再来去台湾，我们应该有基本的言论自由。当我讲这些东西完全没有影响到任何人，我发表我的言论的时候，为什么我要因为中国势力介入，然后这些审查完全都没有申诉的管道、哦、所以我们变成说，有时候是变成同样一句话，不同的人讲的时候，他的下来的标准是不一样的。像前阵子塔绿班，这个民众党立委、立法委员、国会议员去讲这个塔绿班，讲人家是绿畜，这个畜生，哎，没有惩罚啊、哦，好，网络声量很高。那另外一位网络名人，这个焦糖哥哥，他讲说他自己是塔绿班，结果他是什么？他的标准就很奇怪，他说这是就是他是不同的审查标准，他说你这个是危险的人物跟危险的组织，所以被警告、嗯、然后那我自己从五月，从今年其实我已经被组了大概十几次了、嗯、从五月我那时候是诊所被打电话来霸凌、诊所打电话来，有人打电话来诊所骂三字经，然后我写了一篇文章，我说我一定提告，然后结果这个是被检举霸凌。然后七月呢，我因为诊所被评一颗星的评价，一群人来洗评价，我说这个我也提告，然后也被检举霸凌三天、哦、然后八月的时候连续被锁三十天。最重要的是这些言论呢，它完全没有申诉的管道，也就是说谁来审这个东西没有标准。我今天讲一个猫咪被安乐死、哦、然后你应该要禁绝这个走私业者的生乳，这样是一个霸凌的言论，我想很多人听起来应该觉得很奇怪。那问题是我今天讲了，那没有申诉管道，那我就只能接受。今天如果我是一个做生意的人，或是我今天做网络行销，那我这个对我的影响会非常非常的大。那这个影响会大到我不敢再写这些东西，我不敢再讲这些话，那他的这个言论审查机制就成功了、哦、那我相信很多人都是因为这个样子，很多话在心里面不敢讲、哦、所以那但是反过来，很多亲中的这个言论他怎么检举都没有用，就是说我的图片被盗用，甚至有粉专是直接制作我的影片就是攻击我，那当然有一些是不实谣言，那这些讲了呢，我今天去检举所以不但没有用、哦、不但没有用，我今天去提告了，脸书呢，检调单位说这个脸书是美商，所以它不是重大的刑案的话呢，脸书它可以不提供这些人的资料，所以有一些匿名的粉专，甚至有一些像 Crush Ninja 这种，它这种匿名的，这种匿名的程式，它就可以这些人全部躲在荧光幕后面。然后没有办法用台湾的法律去做管制、哦、所以这种就是变成说像我们讲说426、哦、这样是违反社群标准，那一群小粉红来说你妈死了，然后说诅咒全家人怎么样死光光什么东西，没有办法检举，这些尺度反而是在台湾言论自由之外，然后重点是就算是同样的文字它有不同的标准哦、那像我现在手边其实还有好几个案子，他诉讼案正在打，但是其实都卡在那边，是脸书不提供资料，他不是不主动提供资料而已，而是检调单位去跟他们要资料也没有办法拿到资料、哦、所以我想除了这个再次呼吁政府，就是我们今天也感谢基金党帮我们开这个记者会，就是受害者联盟，我手上现在至少有三个案子在打，那这三个案子都基本上有一些人找到了，有一些人呢因为找不到，那找不到他是脸书不愿意提供这些匿名者、这些匿名攻击者的资料，那其实他们的言论绝对是成立这个所谓的诽谤或者是妨碍名誉，哦，比如说是什么你就是垃圾啊，哦，你什么你家死人啊，然后什么。像我姓史，他们就是骂狗屎的屎啊，哦，所以这种言论，哦，这种就是畜生，哦，绿畜，这些言论其实都是已经达到公然侮辱的标准，
啊，只是说你没有办法查，你没有办法查，你就没有办法告。哦，然后那剪掉他也一摊手，他说法律现在目前现在是这个样子，所以我这边也呼吁立法委员哈，所以你们经常应该要正视这个问题，就是说台湾人的言论自由是台湾人去，我们有一套法律标准。那今天你不能说，今天我是从境外势力，或者是从有一些人他是用匿名，然后这个是透过 FB， 他是美商，所以他就不用受到台湾法律的管制。哦，所以我想这个应该是民众、政府、立法委员共同来讨论这个部分。好，以上，谢。脸书出来讲，脸书出来讲，标准要公开，标准要公开，脸书出来讲。脸书出来讲，标准要公开，标准要公开，审查透明，审查透明，中国清零，中国清零，审查透明，审查透明，中国清零，中国清零。好，谢谢。那市长，那现场的来宾啊，各位媒体记者，大家早安。如果要讲说这个脸书啊，它的这个言论的这个设限哦，我想我在台湾应该是当之无愧。我这样初步算一算呢，我所有个人的账号里头啊，大概被封锁了好几十次了。那个时间加一加，恐怕应该都长达半年的时间无法去发言了。那最近的呢，其实就是前两天的事情。大家知道，我有一个粉丝团啊，叫做那个时事评论网啊，486时事评论网。那我贴了两个影片啊，在大概一个小时之内抛了两则影片，是有关中国的。一个呢叫做中国城管啊，很能打，十个打一个，十个城管打一个民众。我把那个影片放上去，我就只写这样而已。第二则影片呢，就是中国人真是一个很能吃的民族，哦，就是那个自助餐，那个餐一上，一堆人哇抢啊什么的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后来呢，到那天的傍晚，我想要在发言的时候，我就发现我在我所有粉丝团哦的那个发言的那个功能呢，全部都被上锁了，哦，被锁了三天，72小时。那大家知道我其实好几个粉丝团嘛，有的做生意的，有的做东西。那么因为每次脸书呢锁我的那个账号什么的哦，我当然我就会干掉他嘛，有的个性啊，嗯，那么所以脸书他就用很多方式啊，哦，来搞我的这个发言的这个东西。所以我深深的觉得啊，其实脸书啊已经是中国微博化了。为什么呢？在我们这个自由民主的国家当中哦，我们哪有可能去钳固你的思想，去钳固你的发言，对不对？今天如果我批评了王秘书长，那他在台湾的法律之下，他可以告我，对，他可以控诉我，控告我什么什么该告的一些东西。但怎么可能是一个平台来决定你可以发什么言，不能发什么言？前两天我太太啊很生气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那时候前阵子我都被锁账号嘛，所以我就借他的账号来用一下。他就在跟我抱怨，他说啊，你干嘛一天到晚就要写这个东西啊，你就不要再去写中国的事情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就不要再去讲什么台湾独立这个事情了嘛。各位，我太太呢就已经怎样被成功的驯服了，对不对？他用这样的方式呢，我们就不还敢再去谈这个东西了，我们不敢再去批评这些非民主啊，这个不民主的事情了，我们不敢再去讲像刚刚杜先生所说的台湾好的事情，哎，写了莫名其妙，有些文章也会被删除，也会被下架。而且我今天跟各位讲哦，脸书还有一个更可怕的地方。前几天大家记不记得呢？万老师他在那个网络上公开的抱怨说啊，他因为他也写了一些事情，然后呢写了一些那个就是比较批评中国的事情之后呢，他发现他的扩散率啊只剩以前的十分之一了。所以你看看哦，Facebook 还用很多的方式，很多的剑招哦，来钳固你的发言啊，那这是很可恶的。但我在这边跟万老师讲，我说你是只剩十分之一，我大概只剩百分之一了，你知道吧？但是呢，林北就是有钱，是不是？我还是可以砸钱打广告，把我想要讲的话给讲出去了。所以我在这边啊，哦，我今天非常谢谢那个激进党啊，这是举办这个记者会，让我们全国的人民啊，这个生活这样，这民主自由的这个人民呢，我们必须要晓得，哎，我们现在在温水煮青蛙，哎，好多网友告诉我说，大哥，
那、啊、你这样用的那么不爽，那你就不要用啊。但是大家要知道啊，脸书这个平台现在大到这种程度啊，它已经算是一种公共的一种社交的一种场合了。这不是说你是台电，你不爽台电这个抄表的人员，那你就不要用台电，就在那里点蜡烛，是不是？就不是这个意思啊。所以我在这边，我来呼吁蔡政府以及我们现在所有执政党的立委，我们必须要去重视这个平台限制我们人民思想、前后我们的这个发言自由这件事情，它非常的严重啊！那我们不能再温水煮青蛙下去了啊！所以我在这边也在这边跟大家呼吁这件事情。那我今天的一个分享就讲到这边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感谢三位更生人的编译分享。但是我们其实对脸书啊，还是抱着一份期待。我希望脸书能够证明啊，他们是保障言论自由，他们对言论审查的机制的背后啊，没有中国因素，他没有沦为中国的爪哇。所以啊，我们就在脸书成立了一个社团，我们就要向脸书提问，我们对脸书质疑，所以我们在脸书成立了一个社团，叫做背阻最前线啊，这就是。欢迎所有的这个脸书的这个受灾户啊、更生人啊，或是说只要你是使用脸书的用户，只要你是消费者，这个消费者团结的意识，这个消费者必须要设立到一个，必须要团结的去维护自己的权益，去对抗这个可能钳制我们这个言论自由的黑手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台湾基金党呢也做了一个这个手板。假如你以前或是未来不幸被处啊，欢迎那个也可以那个复制这一份手板，然后作为一种控诉跟抗议。啊，以上谢谢大家。感谢这几位更生人的支持，希望咱大家拢来加入彼组做前线，将民粹各种恶行恶状拢总甲压压出来。一条一条来个讨，不信公义换不回啊！刚刚委员会选举要等下咨询，然后还有，所以这一场陈老板不出战。谢谢。好，各位看到没有？好。Thank you.